高。没有拉你啊，我只是跟他讲你是正训的人。
三等一秒，香蕉蛋卷，然后来记得后来。3等一秒，香蕉蛋卷，好，来记得后来。现场在做的哦，现场做的哦。对，刚出炉的比较软。你好，你好。哎，中了！看看。
本呢？来，香蕉蛋卷哦。来，香蕉蛋小礼。想在小夏季，你的拍戏，我是叫心来是恰恰恰，恰恰恰，你在边，快乐要注意，为你那最佳。
你在第二个你，你还没在。135号，135号。看看哦，陈皮香小番茄哦，美容冰彩。提呀，提呀。当我有阵阵的风雨，原来是我你哦。只要我的照顾，头一天拢我艰苦，免你来操劳。依然快乐对你心事中的分离。啊，真心的情意一回我回爱情有你有你有你，爱情有你有你有你。
好，那么继续呢，对联为您安排这首也是一首很大的歌曲，《楼顶了解我是你》，这首《罗马剧散开吧》。好，那么跟我们现场好朋友你喜欢听的歌曲，对联再为您安排，谢谢，感谢你。谢谢大哥，感谢您，也谢谢师兄，谢谢，感谢大家。来，我们欣赏《乌拉玛吉散开吧》，はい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雨に濡れてる高い石が俺らに裏町酒場泣いているのが言えばお前の声になる見合わせ
自然。这里，你看人家哥哥姐姐跑的地方。不要给人家手起来，就开始跑。这段时间呢，我们客家人都叫扫墓啊。那么我们的在地的旗山，我们的本省的好朋友，大概是在清明的那段时间，所以很多的游子都有回来家乡。那么今天呢，旗山也非常热闹啊。那么走走逛逛，那么刚好今天呢有这个武德殿，有那么画展，还有我们的葫芦展，以及我们现场还有我们的玛莎武当店的我们的咖啡的团队的为在这个地方为大家服务。欢迎大家，那么休息一下，点个咖啡。那么有喜欢听的歌，都可以在为您服务。邀请您的欣赏《回乡的话》。
他说他们在哪里？他说后面有病，我必须要这个过来。